啊，里边现在没有。里面有个社歌，写书法的社歌。啊。这一个，多少个就是我自己的。你也套了吧？套啊。这是1、2、3个。哎，门口那个社歌也是采耳是吧？哦，对。俺们打电话那个还没来社歌。没事没事。我这个现在这么再这么修理，它下次长它这不还那个吗？一碗肉根儿我没给你动，对，根儿不动了。对，这样可麻烦了。我就把这块给你弄出来就行。这边还压的大，这两边。这边不大，这边不长啊。这个还感觉有点。这个我感觉就是压时间长了，可能是。啊，因为这两边我都打包了，不再薄的话怕出血。所以没带包。这边也很薄。你感受。就把这儿抠出来吧。这儿强点这是吧？它跟根儿没有关系。这边你看这是，它不是平着，下压，它不是平着，它是个弯着的。最里边那个根儿啊。这里面不要再去动它。再动它麻烦了。动它又再来一遍。先修修。啊？先修修。给嫂子搓搓脚，帮她也修修吧。好的，好不容易来一次。他血糖不高吧？对，要不你留个电话吧，要不你们。是不是看几个？你这现在这个徒弟得有多少上千个网？没有，哪有那么多？没有啊？没。人家老多了都。那行，我不讲，现在等我自己回去交微信。你剪了，他们喜欢看。穿袜子吗？平时穿袜子。